手啊，你干嘛？哟，这把拉的怎么那么疼？还是很精的，这一只感觉都没有两斤重，应该是一斤多，吃得特别的厉害啊！现在那个饲料都没了，只能每天喂这个大米。现在还有100多只，没钱买饲料了，就当着吃这个了。这一只的话应该有2斤多重，再过一段时间就可以做那个烤鸭了。